OK， 大家下午好。我也借着这个机会感谢西达妈还有选跳老师给我这机会再做第二次的分享。我记得第一次的分享就是在3月份，也是在4月份在发生。OK， 短短的那一个3月份的4月份我上完过后呢，一样回去一样就是因为你一直上，你会更加了解那个种子的应用。OK， 我先稍微解释，就是说我上了这个种子的课程过后呢，在我生命有什么改变？其实最大的就是所有的思维想法会比起以前比较开心，然后也比较会放得下。以前会为一点点小事都放在心里很久一直转牛角尖，一直放不下。但自从了解种子过后，所有的问题呢，都是来自我们自己设发的。说起初很不能 accept， 全部都是我，因为以前像我都会把问题，有时候我们讲那个人这样，最后上了解，所有都是我们设发出去的。那么既然是我们种下来的，所以我们就可以 control 它。所以在想法，所以每一件事情发生，我都会想回自己到底做了什么，然后这个事情会发生。那么我变成就变成比较开心，因为你会放下你很多东西，你看开很多，你很开心，就一直活在当下。那么我平时有做什么举动，就是每一天我会有对我自己有写一个那个叫30书，就是每一天我所做的好事，或者是负面的种子，example，我们有时还会去好像生闷气生自己气我都会记录起来，慢慢调整自己的那个思维心态。那么你会发觉到，久而久之，你整个都会把它赖在一个很正面的，很快你就可以恢复那个状态。就是以前不开心可能要很久的时间，但是现在一下子你就因为你了解种子嘛，所以这个是我在整个思维的改变。那么第二呢，就是我运用在我的财富方面最近看得非常快发芽。我本身是从事保险行业的，那么以前我们做保险，我们觉得要很拼很勤劳。就算做到晚上12点那种很拼很勤劳，一直找人你就会有收获。其实事实不是这样，以前我都这样认为，但是上了解种子法则过后钱不是用赚回来的，钱是种出来的，是种来的。所以我就在短3、4月到现在我的生意就是其实是今年的生意compare with 去年生意，我成长超过50%，而且我的生意是自己来的。怎样来呢？很奇怪的，打电话给我有 JB 的店人家介绍给我，而且很奇怪是，通常买保险是我要上去 JB 找他，但是这个人是来跟我买保险，都是人家介绍。然后我那一天又想到，这个礼拜还没有CS只是这样想罢了就收到一个 SMS。from 沙巴，我沙巴以前我在沙巴读书，有个朋友要跟我买保险，我就沙巴他讲没有关系，就叫我寄proposal给他，然后他寄回给我。然后其实我是来自马六甲，我昨天也是在签一个 case， 也是上个礼拜我有来 KL， 然后呢一回到马拉哥，又收到新加坡的一个 message， 也是不是很熟的朋友，他说他的侄儿在吉隆坡要买保险，找不到代理员，所以他要拜托我去见他。我这趟上来就提早上来，顺便签了那个保单。除了这个，就是陆陆续续都很多人在做介绍。那么为什么会有这样大的转变？就是因为平时还没有了解种子法则之前我经常有个举动，就是我有好的东西我会跟人家做分享，包括只是用一个宣布好用，或者是用一个产品好用，保健品还是什么，或者是那个 restaurant 吃的我很喜欢，我都会介绍人过去，我都会带人过去，就是转介绍这样子。无形中我的生意就是来自转介绍，就是这样，他一直在就越做越轻松就是你的种子会看到突然间那个 income 也是一直在 increase 所以这个是我最开心的事情然后第二个呢，就是
就是刚老师有说吗？上一次我们办的那个在巴生我上的那个课程，也带了一帮朋友来自马六甲的来上课。回去过后，他们给我的 feedback， 因为也看到他们很短的时间应用的这个法则过后有些婆媳的问题有改变，财富欲问题有改变，他们都很感恩我，有 SMS 给我，我看得很感动，所以就有一点冲动，那时就决定说，既然这样好的东西，我们因为学习要持续嘛，那么希望老师可以在马六甲办，所以就有这样的念头，所以就联络了选挑老师。就安排在马六甲办，我是这样子跟他讲罢了。他说 OK， 这样你的目标多少个人？我跟他讲我的大概50个人。其实我那讲50个的时候过后，我在想其实不简单，因为50个是没有上过，如果那些没有上过种子的，你要他来2天上种子是有一点高难度啦，对我来讲。我怎样去抽50个人？可是已经讲出去了。因为老师这样遥远过来嘛，一定要有一个一定的人数嘛。因为我知道上一场发生的有60-70个嘛，所以我讲第一次办就最少也要50个，这是我的目标，那就好咯。既然讲了就要去做咯，所以我就去找场地找人这样子。我很意外的一个东西是我很轻松的完成这50个人的那个包括场地。我的场地因为我们是在 hotel， 所以我们要有人sponsor的。所以很意外的是也很轻松，那些sponsor人是自己找我的，很快就筹到那个场地费。那么更奇怪的就是我们的喝的水包括因为午餐都有人国外，还有茶点。那一些国外午餐跟茶点都没有来上课，他们打电话来，知道我有办这个课程，他就问我你几个人数，我要国外这个午餐给你们，所以我觉得很开心因为不是我找的嘞，是他来找我的然后那个人其实我们有大概50多到60位的人来上课当天，但是也很奇怪的就是他的人数，因为有一些到 last minute 他们可能有事情不能出席嘛，但是很意外的，他可以 cancel 1-2个人要接近的时候，过后last minute 又有人填补回了，总之会把那个位置填满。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看到很惊讶的，因为真的要50个多人的50以上要全部来，真的不是这样简单对我来讲。然后我们上完了过后那个课程就半个礼拜嘛，星期一我就接到电话了，有2个新人要报名，然后他们说11月份，因为什么10月25、26嘛。他们就问当天的那些茶点和午餐有没有人sponsor，他讲他们那边有人要sponsor，也很奇怪就是 automatic 都还没有开始筹就已经有人来了，不过人数现在已经有40多位了啦，所以我觉得一切都很顺利这个就是我看到在短短的这段时间我看到的东西，每一件事情在我的人生的改变就是它很顺，真的我觉得很好，因为我之前上过很多课程像我们保险业都上过很多 motivation 的课程，可是都解决不到我们要的问题。这一个是这个知识我觉得很好，因为一直应用在我们的生活，所以我觉得很好这个方式。然后最后我想告诉大家的就是，把这2天所学的东西你记得要去用。因为你没有用我们在前面讲你感受不到你明白吗？你要去应用，因为你有用，你才看到那个结果。真的，因为我现在分享只是一些比较大的，当然那些小小的细节我最近很发觉到是我一想什么它就实现的example 我想要那一个东西就有人送给我。不然那个东西我要买那个东西一个电器还是什么，他突然间做50或70%的 offer， 很奇怪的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这个是我一向来从来没有，我包括lucky draw 啦这些都不会有我的那个什么我的机会的我只想我要那个 Starbucks 那个我也想喝 Starbucks 罢了，我就这样想罢了，公司就抽到我100块的 voucher for Starbucks， 我就很奇怪的。所以很多都是你们可以去创造，包括我说我之前有分享过，我要一架电脑，因为我电脑已经坏了，我要一架 laptop， 刚好我们公司给一个 challenge potential， 给一个challenge for fight 那个 laptop 不是 laptop Apple 啦，就是价值3000多块的那个电脑，我也很意外拿到，而且fight 到很轻松的就达到那个目标。
昨天我的 guard 打给我，因为我在 KL 嘛，他说那个电脑已经来到我的 office 了，所以要我回去拿。我讲我再去拿，我星期一上去才去拿那个电脑。所以这个人生都能改变，你学了一定要用，因为你有很多的惊喜在你的人生，到时你们就会知道，好。然后祝福大家有个圆满的人生。OK， 谢谢。